本期视频的目的是彻底的教会你剪节奏，并让你快速的掌握各种音效的用法和找法，再送你1个月的素材网站会员。最后回来请留言真香。我们先从开机交电费说起。第二步，找素材。节奏通俗来讲就是有快有慢。这个镜头前边加速成200%，后边不变，这就是最简单的变速节奏。这种视频做节奏，音效就十分重要。快的地方音效我们去找 push， 慢下来的去找 hit， 我们就找。不管我们听到多少，觉得还不错，都给它下载下来。那么我们就开始贴第一个音效。今天就先学到这里。什么鬼？快的放 push， 停下来放 hit， 所以我们把这个小啾啾对准它慢下来的地方。那么相同的道理，我们可以把这种类似的都对上小啾啾，而给它放在底下，音效层次上就会丰富很多。那么现在我们听到了一个呲啦哇啦的声音，可以把它放在开头，这个小啾啾跟它对齐，随便加一个转场啊，随便真的什么都行。音乐放在什么地方呢？现在画面快的地方和慢的地方都有音效，所以这些地方不能放音乐，不然就会太乱。我们放在它停下来之后，这样一个镜头的节奏就完成了。这够劲儿！两个镜头的节奏可以是这种动势相接。它的原理就是，第一个镜头找到动作完成的7/10，第二个镜头找到动作完成的3/10，也就是3/7原理。同时也是现在所有变装视频的减法。还有匹配动作运镜，不管哪种，就是不能没有音效。比如说这个，90%的人都会想到一个速，对吧？对，思维稍微发散一下，根据它前后两个镜头的内容，第一种最简单的，前后都是一样的，就搜不同的海浪声，多下几个，然后把音效波形的最高点对准两个镜头的接口，其他地方要去联想一些海鸥声、水声。随便搜个车，再顺个土拨鼠，就得到这样两个毫无关联的镜头。前面是车，可以联想到漂移声、挂档声、冒烟声、轮胎声。那后边是鼠，可以联想到环境声。再给它配一个转头，就可以剪出动静对比的节奏。咱接着找素材，也有很多人问剪辑练手的素材咋找？你就像我这样找，大不了你再输入一个修改意见的首字母，就可以领个1个月的素材会员，1000万的视频、音乐、音效模板随便下，每条素材也都有版权证明。而且我发现他们这个企业会员很适合小团队或者工作室，因为等于你做商单买一条素材，剩下的就是白嫖。如果我当时知道这个会员，我也不至于花这么多呀。奶奶的！对，现在我们就有了这3个镜头，但这3个镜头接起来十分垃圾，所以我们去搜一个转场，就类似于这种瞎胡闹的素材，用在镜头之间的衔接，然后再把物放到这个废素材的下边。其他镜头我们就加上它原本的声音，风声、雨声、走路声，把音效丰富上。如果你把任何片子拆分成1个镜头、2个镜头、3个镜头，然后去单独设计音效和节奏，那合起来就是多个镜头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记得留言一下，真香！